欢迎收听1月31号的迦南之声，我是世界牧师，大家平安。我们今天要继续来分享以斯帖记的3章14到15节，应许不离弃。我们的主是应许不离弃我们的主，特别在今年2023年，美国政治风险咨询公司欧亚集团，一家专门致力于帮助投资者和商业决策者了解政治对外国市场风险和机遇的影响的一间公司。他们在2023年的1月公布了10大政治风险名单。这10大政治风险名单呢，是指会影响全球，甚至影响以他们的观点影响他们周边地缘政治的这些国家。所以他们提出这些风险是我们需要去留意的也是必须关注的。譬如说像现在还在打仗的乌克兰跟俄罗斯第一名就讲到他讲到俄罗斯政治风险带来很大政治风险的俄罗斯。而第2名是谁呢？是权力最大化的习近平。哇，这已经到了第3任了在他执政期间呢不知道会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可能一个决策就会带来一个极大的影响。而这权力最集中的时刻，也是最需要警醒的时刻，恳求主真的来保守。第3名呢，就讲到大规模破坏性的武器。那其中呢，其实讲到社群平台讲到人工智慧其实这当中呢，很重要的就是来讲说假消息这件事情。那这个事情呢，一个假消息到处都有假消息，透过网络可能造成的大规模破坏它跟武器一样厉害了。那接下来第4名是我们所知道这个通膨的冲击，通货膨胀过去一个东西可能100块，现在要150块才买得到，可能以后可能要200块才买得到。哇，这么高速发展通货膨胀，真是让很多人在生活上遇到很大的冲击。而第5名呢，是我们比较以台湾来说可能比较不熟悉的伊朗。然而这伊朗呢，这个国家呢，在最近有很多的变化，也是被提到政治风险名单上面了。那第6名呢，就讲到能源市场的紧张包括这个油包括许多的能源不管是开发还是资源的供给，譬如说像打仗造成这天然气的输出或是进口会变得是很紧张很有张力的还有全球发展受阻，特别是讲到疫情带来了接下来这个就这前后5年原本要继续的发展的，可能因为疫情停滞或者甚至倒退这带来许多的影响，特别对孩童或者是对妇女的身份。还有讲到美国本身好像有经历到一些挑战跟分裂，甚至 TikTok 热潮。 TikTok 热潮到底在讲什么呢？其实他在讲的是这个后现代或者后现代用 TikTok 这短影音的热潮带来很多经济模式或者是一些学习模式的完全的改变。那过去可能是有这个权力集中的，或者是有一些这个权威指标的，可能都会因着这个热潮会有一些翻转或是一些改变。那这个内容我们真的可以再去了解。第10名呢，是跟我们每一天都有关系的，就讲到全球缺水的这件事情。那在这当中呢，其实最近的新闻有很多人应该有看到，有人说今年是台湾大概是全球或者甚至是全球最危险的一年不管是战争能源经济外交困境或者是我们每一天台湾上空都有这个飞机飞来飞去讲的还不是普通飞机，讲的是这个战机以事实来看，或许人真的会这样认为真的是很有风险。但是以应许我们的上主来看，或许今年会是最恩典的一年。特别今天我们在这个分享这个美国讲这个政治风险咨询的时候，当我们来看今天的经文的时候，真的是会有一种很危险的感觉。特别如果我们是在当时而且在这当中的人，今天的经文
2节短短的，而且很多时候在分享不会特别去提到它，但是在今天我们细细来读的时候，我们真的会看见人的心思在那个时候是什么样子的感受。通告的内容要在各省向民众公布，好在那一天来到的时候，每一个人都有准备。要准备什么？以斯帖记3章14节讲这段话是要准备什么？准备15节这样说：遵照王的命令，这通告在首都书珊公布了。送信的人也急忙把通告带到各省去，而收到这些信的人进入了慌乱的状态，而亚哈随王和哈曼这个时候还正坐着相对饮酒。这是一个非常有张力的画面，一边非常的慌乱，一边还正对坐着相对饮酒。刚刚问说那一天是哪一天？准备什么？就是准备要杀灭所有的犹太人，然后要抢夺他们的财产，要充公他们的财产。而这是一个法律，是一个命令，也就是1月13日的时候，在等12月13日的时候，要发生一件大灾难在犹太人的身上。如果你是那时候的犹太人，从那一天一直到12月，我们可以来想象这是一个什么样的心情。特别如果你今天就在此时此刻在听迦南之声的你好像就在这样的境况中，你在今天这个日子一直在等未来有个日子好像要发生一件很不好的事情，很危险的事情，甚至是让你无力招架的事情，会直接被打倒在地的一蹶不振的，好像已经要发生了，已经有人跟你预告，或是它真的快要变成既成事实了。然而即使在这样的时刻，你知道吗？我们的主他是应许不离弃的主，他用他的话来帮助我们，而且这个是不是我自己说，而是经历过上帝的人他说的，他的祷告，在诗篇138篇7到8节，也是今天RPG祷告的经文说：我被患难围困，你却保守我安全。你真的被患难围困吗？诗人经历到上帝保守他安全。接着这样说：你击打狂怒的仇敌，用你的力量救了我。上主的力量能够救我们。而且继续讲下去，你必定成全你对我的应许。上主啊，你的慈爱永远长存，求你完成你亲手开始的工作。我们不知道上主他的工作是什么，然而这个诗人他知道，而且诗人更知道是他对他的子民，对信靠他的人有应许。上主的应许是什么？就在他的话语当中，每一天的迦南之声，每一天的经文，每一天上主都在对我们说话。就像今天他对你说的就是，你在患难中被围困吗？他要保守你安全，他要击打那狂怒的仇敌，而且用他的力量来拯救你，他要成全他对你的应许。就在今天我们在分享迦南之声的时候，或许亚哈随鲁王的命令在当时真的就是一个没救了，我们真的要完蛋了。可能我们现在有一些人也正在经历这种感受跟这种状态中，然后我们的上主却是要带领我们，用他的应许来拯救我们。当我们信靠他的应许的时候，他应许要医治，他应许要拯救，他应许不离弃。当我们相信的时候，我们真的是要来经历这件事情。2023时间在走，挑战会有而且困难尝试很难避免，甚至患难是在所难免。但是应许不离弃我们的上主，要以他的爱和信实来带领我们走过此时此刻。在录音的时候正是寒冬，然而他要带领我们走过寒冬，进入春天。透过这大自然，应许已经发生了。我们一起来祷告。
爱我们的上主，我们向你献上感谢，谢谢你带领我们，跟随着你的脚步。虽然我们遇到的挑战、困难甚至困境还在，然而你却能够带领我们一步一步，以你的信实，以你的爱，成为我们脚步稳妥的关键。可能我们走得慢，可能我们走得跌跌起起伏伏，有时候跌倒，有时候站起来。然而你牵着我们，让我们有十足的安全，有十足的保护，因为你的爱和信实，让我们能够走得更长远。主，谢谢你，特别在这个时刻，有一些人正在经历那个被围困的感受，甚至被围困的事实。但主，你邀请我们，你要应许带领我们突破我们自己的限制，因为你的作为，你的力量是更大的，能够拯救，能够帮助，能够提升，能够改变。愿我们来依靠你，我们就要这样经历你。谢谢你与我们同在，我们要将我们经历应许应验的时刻，在此刻向你感恩。谢谢你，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很高兴跟你一起分享迦南之声，愿上主的恩典，他的应许不离弃，不改变，与你同在每一天。我是思宪牧师，我们下次见。